江南州龚胜江咱国家一个龚胜教，而且也要感谢在咱的技术人员，甲在咱的台中人员，甲在咱的吉牌先生，今后恁真正辛苦，真正努力，即阵的新旧驾车，咱的名人也平安坐定，大家参观嘞。这个我们这边的这个地方今天来感谢刚才你的支持，我们在举办，我们在当地人，非常尽的辛苦，辛苦了。感谢，我们的，我们的小姐姐，我们的小姐姐，感谢，感谢。Thank you.